大家晚上好。那么今天咳嗽的孩子还挺多的，那么我们今天来给大家讲一下这咳嗽。咳嗽要经常开中药，开中药呢，我们有两种方法去治疗。第一种叫宣肺法。人为什么会咳嗽？因为肺的宣发功能。什么叫肺的宣发功能？就是通过这种咳嗽把肺气宣发出去，把这种浊气，把这种不好的东西给它吐出去，所以人才会咳嗽，这是中医理论。第二种就是肺的清肃功能，就是肺向下去把一些污浊的东西给它肃降下去。所以呢，我们在开中药的时候，你像麻黄啊、苏叶啊这类药物，就是加强了肺的宣发功能。所以在早期的时候，含这类成分的这种中成药，你会发现刚开始服用的时候可能咳嗽还会加重。为什么？你宣发的功能增强了。但是如果你用了一段时间，你比如说我们用了3天中药以后，咳嗽仍然没有缓解，仍然持续的在加重，什么原因？因为你的这个浊气没有被清除出去，依然在我们的肺当中。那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感染没有控制住。我给大家举个例子，中医的清热解毒的药物，你比如说金银花、连翘、鱼腥草，是不是这类的药物是不是清热解毒的作用？那么现代药理研究具有抗病毒、具有抗细菌等等这些作用。但是我用了以后，它的这个浊气没有被清掉，我是不是就要加量？那我问大家，你可不可能给一个孩子金银花用60克，连翘用60克？是不是不可能？为什么？你胃承受不了这么苦寒的药物啊，这么大剂量的苦寒的药物呀，你没有办法去承受。这个时候就需要怎么样？介入西医，这就是中西医结合。我查白细胞，白细胞非常高，我是否就要有西药的抗生素的介入？我查了我是支原体，我是否就应当有西药的抗支原体药物来介入？这么多年，对于支原体我也是做了很多的研究。早期我认为中医里面这个把它认为就是燥咳，因为啥？干咳少痰，燥咳风咳。那在中医里面，肺燥咳嗽我们最常用的，你包括这个清燥救肺汤，是吧？我们也是去使用，效果也都不理想。所以对于支原体这块，目前中医没有这种特别好的靶向药，但是我可以增加肺的宣发肃降功能，清除这种污浊的物质，它恢复的更快，这也叫中西结合。父母多学习，孩子少受罪。关注我，是刘健叔叔。